观众朋友们，父老乡亲们，兄弟姐妹们，什么他妈的叫惊喜？插进脸里的针头和针管，咣的一下就松开了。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快要40岁的新人 UP 主暴力之语的频道。对，我就是那个还幻想要倒彩虹的人。这一期我真的迫不及待的要说了，这就是医美界人称冰肌玉骨杨玉环的 M 姐，带我领略医美的故事，全程无尿点，赶紧上车。我的人生路上受过几次关于长相的打击。常年都会有人说他鼻子难看，叫我去整容。我是万万不敢的，风险大，效果还没有保证。但是关于打玻尿酸、瘦脸针、热拉提、热玛吉、光子嫩肤、水光针等等这些医美，我早就跃跃欲试了。网传瘦脸针是风险最小的项目，行吧，我脸这么圆，要不去试试？仅这一下下颌线，会不会我就是哎呦了呢？于是我就认识了滨江 M 姐，她的朋友圈铺天盖地的全是各种项目前后的对比。M 姐身先士卒，给自己来了个全套，一口一个，你的脸就是你的财富。M 姐跟我说，哎，宝宝啊，你的底子非常好，只要稍微调整一下，整个人的精致度和气质都会发生改变。多少人羡慕你这样的底子喽？我上头了，真的上头了。鉴于我知道风险不大，秉承着我人生就是体验的理念，我被 M 姐卸杀了，我交了定金。我们约了第二天下午就去做手术，我直接素颜赶到现场。走进那个医院了，我的天哪！里面的装修风格奢华凌乱的一塌糊涂，空气中弥漫着刺鼻的香味。我看了一眼那一长排的沙发谈话区，男男女女牛鬼蛇神，个个都是 LV、GUCCI 加芬迪，大眼翘鼻，嘴巴嘟嘟。我长这么大也是头一次近距离肉眼看到这么多真人蛇精版脸，仿佛肉眼开了满级滤镜，这样大型的审美车祸现场直接把我给震住了啊！今天注定不一般。Later， 一位身穿整套绿色西装的留着干练短发的女蛇精走过来，这么花型的穿搭，凡人师姐你休想看到。我立马说，是 M 姐叫我来的。她很平淡的看了我一眼，回头说了一句，你扣带这位客人去5号诊疗室，然后扭头就走了，容不得我问他任何专业问题。干练无情专业鼓掌。你扣呢顶着傲人的身材把我带到了5号诊疗室，立马也走了。这里的人真的好忙啊，他们简直就是在为了改变我们的命运而疯狂忙碌。我一走进诊疗室呀，诊疗室里面盘着一条蛇一样的高级咨询师，蟒蛇皮包臀连身裙，最时尚的动物纹，自信的一匹。他像个心理医生一样对我进行了一连串的问答，然后坚定中带有一丝惋惜，惋惜中又带着一点欣慰的对我说，说实话吧，到了你这个年纪现在才开始有点晚了，但是还来得及，毕竟现在的技术比以前要好。鼓掌。看了这么多心理学的书，我都想不到这样的场合要这样开始这段对话。我很诚恳地说，我也是觉得应该要注意一下自己的外貌。他感觉我很上道，接着说，你的问题是年纪大了，面颊凹陷，胶原蛋白流失严重，细纹呢即将转换成皱纹了，玻尿酸是当务之急，基础的水光针可以做一个针对35米加的长期疗程。我的问题难道不是脸圆脸胖，以后会下垂兜不住肉，我这还凹陷但他的自信让我不能质疑，听着专业名词从一条蛇的嘴里面说出来，我只能一直点头。他拿来一个照妖镜照着我的脸对我说，你看你的五官啊，鼻子可以做个鼻中合，眼睛还好，但是需要强调一下双眼皮的型，年纪大了开始下垂了，他的脸长会让你的眼神更加松动。我一边点头他一边说一边在电脑上飞快的点，最后他对着电脑非常满意的点点头，把显示器转向了我。我看到上面写着一排大字，方案总价28万。此刻我的戏精人格又出来了，脑子都还没想，我张口就说，那很划算呀这个价格，但是我现在没有工作，我这个打瘦脸针的几千块钱还是问老公要的，你给我存个档吧，我回去想办法说服我的老公。女的嘛就要把钱花在自己的脸上，真的现在的男人都靠不住，说句不好听的，我花现在老公的钱整容，万一哪一天掰了我也好找下一个老公，对吧，年纪大了不得不为自己考虑一下。这一番话出口啊，他都惊了，完全不懂我是个什么路数。他还没反应过来，我就对他说，要不咱们今天先打个瘦脸针。他匆匆介绍完这个项目两侧各打50单位，还拿来项目有各种风险和效果没有保证的文件让我签字。虽然不是什么大事儿吧，但是签完我还是有点小紧张。终于我拿到手术的单子，就要做手术了。走到楼上简单标准的手术区，全部都是脸上和身上缠满纱布的人，顶着明显尚未消肿的怪异的脸，还有好些个蛇精往来其间，在给他们拍视频，一边拍他们的客户一边说，
宝宝看一下哈，这个是眼综合四项术后三天的效果，真的就是一个周末就能实现的效果。眼睛是心灵的窗户哦，一双眼睛改变一整张脸。你看这个眼睛就是会放电啊。被拍的人呢就很努力的配合，射出满意的目光。我看了一眼，真的双眼皮真的就像两条毛毛虫一样，你就是嫉妒，嫉妒让你面目全非。护士终于来了，护士让我先去验尿，然后呢再拍了术前的照片，拍完给我戴了个无菌的浴帽，就领我进了手术室。 OK， 你也可以姑且称之为手术室吧。空空的房间就一张简陋的床摆着，我也不好意思问，就这是无菌环境。医生来了，他戴着口罩对我说，今天啊咱们就是左右两侧面部各注射50单位的保妥式多点式注射。 Rebecca 给我拿针剂过来，原本还睁着眼，当我看到那根又细又长的针，我赶紧闭上了眼睛，我什么都不想看，我很害怕。然后啊他就捏着我的脸把针插进脸里面，直接开怼药剂，好痛啊。多点式注射是吧，他又把长长的针拔出来，又扎了另外一个位置，然后再拔出来。但是就在此时，观众朋友们，父老乡亲们，兄弟姐妹们，什么他妈的叫惊喜，插进脸里的针头和针管咚的一下就松开了。我知道这个拟声词不合适，但是当时在我的心里面就是这么个声音。我不敢睁开眼，我感到他略有慌张又故作镇定。这怎么掉了呢？Rebecca 再去拿一只来。 Rebecca 我心里万马奔腾，但是针还在我脸上，我不能动，我不能动。他用棉签按着把针拔出来，按下去的那一刻，但好歹是拔出来了。医生对我说，你看你这个真的是可以了啊，原本一边注射50单位，刚刚都已经推了小半针了，这个多的就是送你的了，你等于打了个加强版，效果更好吧。你真是社交小天才，谈判老专家。接下来的多点式注射打了10几分钟，我痛得满脑子脏话，但我表现得无比平静。生来不服输的我意识到，人真的是见了棺材就会哭了。打完了，一切都结束了。我走出来的时候就在那个就医区，医生护士们也要放饭了，那些缠着纱布的人呐、和那些等着放饭的医护人员，原来他们还是人类，他们还要吃饭了。这一幕真的太魔幻了。回来后一段时间，我都在固定的角度和位置记录自己有没有变化。实际上吧，这玩意儿对我这种又不吃槟榔又不嚼口香糖的人来说，真的就是打水漂，好几千块钱就当买了今天这个故事吧。但是呢，有的医美也是有用的，不过使用的频率是很重要的因素。高昂的价格不是普通人能够作为日常保养的项目，这个投入与回报的比例甚微。而在自己的脸上大改造动刀子，我是不太赞同的。精准的比例调整需要一个极高审美的医生，不要拿这种事情去尝试，更好的面对自己吧。像我这样的塌鼻子也不错是吗？不三连一下吗？不三连我就给你多点式注射。 Rebecca 拿针来。